最近我發現身邊的親朋好友有問題，已經不問 Google 了，而是直接打開 ChatGPT 要答案，像是問租屋合約要注意什麼 ，AI 直接把注意事項一條一條列給你。答案下面雖然附了幾個來源連結，但大多數人看完答案就走，連結根本不會點。這不只是我身邊的現象，數據也這樣說。ChatGPT 的週活躍使用者已經到9億，而且有研究追蹤了30萬個關鍵字，發現 Google 搜尋結果只要出現 AI 摘要，排名第一的網頁點閱率會下降58%。也就是說，就算你 SEO 做得再好，排到第一名，流量還是可能被 AI 的答案攔在門口。但同一時間，另一扇門正在打開，流向網站的 AI 流量一年成長了快10倍，當然占比現在還很小，平均只占網站總流量的 0.25%。Google 還是絕對主力，但趁現在競爭少，先進場，等 AEO 變成顯學，同樣的位置就要花10倍力氣。所以這一集要回答的問題是 ，AI 在回答問題的時候，憑什麼引用你的網站？這門學問叫 AEO，Answer Engine Optimization， 答案引擎最佳化，也有人叫它 GEO，Generative Engine Optimization 或 LLMO。AEO 這個詞比較老，從精選摘要的時代就有。GEO 是2023年學術圈發明的新詞，你聽到哪個都一樣，講的都是同一件事，讓你的品牌和內容更容易被 AI 發現、檢索、理解、引用，而且被正確轉述。注意最後4個字，正確轉述。被 AI 提到，卻講錯你的價格，講錯你的功能，比沒被提到更麻煩。這個後面會講。先說一個好消息 ，AEO 不是一個獨立於 SEO 的 AI 排名演算法，也沒有一個叫 AEO 分數的東西可以直接衝高。Google 自己講得很清楚，想出現 AI Overviews 或 AI Mode， 不需要任何特殊 AI 標記，一般的搜尋技術要求，加上有用、原創、專業的內容，仍然是基礎。也就是說 ，SEO 是 AEO 的地基，地基打好 ，AEO 就完成了一半。上一集我們花了一整集把 SEO 的5個步驟講完，還沒看過的話，可以待會再補。這一集要講的是上面的另外一半，我會分5個步驟來說明：1. AI 是怎麼產生答案，又怎麼決定引用誰的；2. 各家 AI 用什麼資料，爬蟲該怎麼管理；3. 怎麼寫出 AI 願意引用你的內容；4. 怎麼讓 AI 認得你的品牌；5. 怎麼量測 AEO 有沒有效。第一個部分 ，AI 是怎麼產生答案的？你在 ChatGPT 輸入一個問題，它給你答案，中間發生了什麼事？通常不是模型想一想就回答這麼簡單，中間有好幾層流程。首先 ，AI 會判斷這個問題需不需要上網搜尋，如果需要，它會把你的問題改寫，甚至拆成好幾個查詢。Google 把這個做法叫做 Query Fan Out， 一個問題同時發出多個相關搜尋，這個展開的規模比你想的大。第三方研究實測，平均一個提示詞會展開成大約10個子查詢，最多看過28個，而且這些子查詢有95% 是根本沒人這樣搜過的問法，是 AI 當場自己生成，所以策略上你沒辦法只針對單一關鍵字優化了。AI 問的是一整圈相關的小問題，你的內容要把整個主題蓋住，才容易被撈到。接着從搜尋索引裡召回一批候選文件，重新排序，挑出最相關的幾份，然後把這幾份文件塞給模型讀，它一次能讀的量有限，擠得進去才有機會。最後模型讀完這些文件，生成答案，並且決定哪一句話要掛上哪個來源。重點來了，你的網站可能在其中任何一層落選，可能搜尋階段就沒被召回，可能被召回了，但重新排序時被擠掉，也可能進了模型的上下文，模型寫答案時卻沒有用你。所以 AEO 要拆2個問題來處理：第一，檢索可見性，你的內容有沒有被找到；第二，生成可見性，找到之後有沒有被使用、被引用。注意，被找到不等於被使用。學術研究甚至把引用再拆成2個階段：來源被選入引用清單，跟來源的內容真的被吸收進答案是2回事。你的網址被附在答案下面，不代表 AI 真的採用你的觀點。這個區分很重要，因為它決定你要修哪裡。AI 根本找不到你，問題在技術層，回去做上一集的 SEO； 而 AI 找得到你卻不引用你，問題在內容層，這一集的重點。補充一個數據 ，Google AI Overviews 的引用裡，來自搜尋前10名頁面的比例，已經從2025年中的76% 掉到2026年初的38%。意思是排名好仍然有優勢，但 AI 越來越常引用排名之外的頁面。SEO 是地基，但光有地基已經不夠了。第二個部分，各家 AI 用什麼資料呢？4家主要的答案引擎資料來源不太一樣。ChatGPT 有自己的網頁搜尋，部分結果來自合作的搜尋引擎。Google 的 AI Overviews 和 Gemini 建立在 Google Search 上 ，Microsoft Copilot 背後是 Bing。Cloud 也有自己的搜尋機器人，而且不止來源不同，口味也不同。有研究比對3大平台被引用最多的前50個網域，3家都出現的只有7個，重疊率14%。換句話說，你在某一家 AI 眼中很紅，在另一家可能完全隱形，不能只顧一個平台。這裡有一個很容易被忽略的重點，同一家公司通常不止一隻爬蟲，而且用途完全不同。以 OpenAI 為例 ，OAI Search Bot 是搜尋爬蟲，讓你的網站出現在 ChatGPT 的搜尋結果裡 ；GPT Bot 是訓練爬蟲，收集資料拿來訓練模型。Cloud 分得更細，有3支。Cloud Search Bot 負責搜尋品質 ，Cloud User 負責使用者要求的即時讀取 ，Cloud Bot 負責模型訓練。為什麼要分清楚？因為這給了你一個實際的選擇，你可以允許 AI 搜尋和引用你的網站，同時拒絕它
拿你的內容做模型訓練，做法就在 robots.txt 網站根目錄的一個小檔案，專門告訴爬蟲哪裡能進，哪裡別進。上一集有完整的介紹，設定範例像這樣子，這樣設定 ChatGPT 和 Claude 回答問題時找得到你，但你的內容不會進他們的訓練資料。3件事要提醒：第一，設定錯了會誤傷，如果不小心把搜尋爬蟲也擋掉，你就直接從 AI 的答案裡消失，上線前要實際測試。第二， Google 的情況比較特別， Google Bot 同時關係到一般搜尋和 AI 搜尋功能，另外有一個叫 Google Extend 的控制項，管的是 Gemini 的模型訓練和回答問題時能不能拿你的內容當參考資料。封鎖 Google Extend 不影響 Google 搜尋，但如果你封了 Google Bot， 搜尋和 AI 就一起消失。第三， Robots.txt 是君子協定，主流 AI 公司承諾遵守，但它擋的是未來的抓取，已經被抓走的內容不會因此從訓練資料裡消失。順帶一提，誤封其實很常見，有研究掃了 1.4 億個網站的 Robots.txt， 大約 5.9% 封鎖了 GPT Bot， 其中不少是套範本或沿用預設設定時不小心封掉的。花1分鐘打開自己的 Robots.txt 檢查很值得。除了爬蟲治理，技術基礎跟上一集完全一致，重要內容要直接存在 HTML 裡，不能全靠 JavaScript 才長出來。每個概念一個首選網址 Canonical 要設乾淨， Sitemap 要誠實更新。 JavaScript 這點對 AEO 比對 SEO 更嚴格。實測顯示 ChatGPT 的爬蟲會抓 JavaScript 檔案，但不會執行它。內容要等 JavaScript 跑完才出現的話，它拿到的就是一個空殼。上一集講的 SSR 在這裡直接決定你存不存在。內容更新之後，還可以用一個叫 Index Now 的協定，主動通知 Bing 這些搜尋引擎來重新抓取，不用被動等他們發現。另外，你可能聽過一個叫 LLMs.txt 的東西，號稱是寫給 AI 看的網站說明。誠實說，到目前為止，沒有任何主要的 AI 供應商正式支援它。Google 的人也公開說，它目前純屬臆測，見了無害，但別把它排在前面這件事之前。這些技術檢查一樣可以交給工具。上一集我們用 Cloud SEO 掃技術 SEO， 這一集有一個對應的開源工具叫 GEO Optimizer， 它是免費開源的指令列工具，一行指令就能檢查你的網站對 AI 搜尋的就緒度。它會從8個類別做評分，給你一個0到100的分數。AI 爬蟲能不能抓到你 Robots.txt 的規則有沒有問題，結構化資料完不完整，內容是不是 AI 容易引用的格式，最後列出排好優先順序的修正清單。它的方法論就是建立在等一下會講的第3部分 GEO 研究上。分數是工具自己評估標準，分數高不代表 AI 就一定會引用你，真正的驗證是第5部分要講的量測。另外，它也會建議你生成 LLMs.txt， 要不要做照剛剛說的判斷，無害但別優先。第3個部分，怎麼寫出 AI 願意引用的內容呢？先想象 AI 引用內容的場景，它從你的頁面切出一段文字，跟其他網站的段落擺在一起比較。所以第一個原則是，每個重要段落要能離開上下文被單獨讀懂。一段被切出來的文字要看得出來誰什麼時候有什麼條件做什麼，根據什麼來源。如果你的段落寫它的效果很好，比前面提到的方法快很多，那被單獨切出來的時候 AI 根本不知道它是誰，前面的方法是什么，這種段落就很難被引用。第2個原則，答案先行，在標題底下先用2到4句話直接回答問題，再展開條件、證據、例外和延伸說明。整個頁面可以設計成3層，答案層直接結論，包含主詞、適用日期和限制；證據層原始數據、引用來源、比較表、案例、方法；轉換層試用、諮詢、下載，讓讀者有下一步。這種結構同時服務2種讀者 ：AI 來截取答案，人類來深入判斷。而轉換層就是對付看完答案就走的解法 ，AI 會直接回答基本問題，這你擋不住。你能做的是讓網站上有必須進站才能使用的東西，例如計算機、完整數據、篩選工具、交易功能。再要搶的走答案，搶不走工具。這裡要打破一個常見的迷思：長度不等於品質。有研究分析了超過17萬個被 AI Overviews 引用的頁面，字數和被引用之間的相關性只有 0.04， 等於沒有關係。超過一半被引用的頁面不到1000字 ，AI 不在乎你寫多長，它在乎你有沒有回答那個問題。第3個原則也是最有防禦力的一個，原創證據。有一份發表在 KDD 2024的研究叫 GEO， 用大約1萬個查詢做實驗，幫內容加上可靠引用和統計數據，並改善表達方式之後，在生成引擎裡的可見性最高提升 40%。但注意2件事，這是研究環境測出來的上限，不是加數字就必漲 40%。它真正指出的方向是有來源、有數據、有方法的內容，比空泛改寫文更容易被 AI 選中。你自己的測試數據、第一手經驗、可下載的資料集、清楚的計算方法，這些是別人抄不走的。AI 要引用實測結果的時候，只能引用真的做過實測的人。反過來有一件事不要做，不要用 AI 大量生成模板化的問答頁。Google 的垃圾內容政策明確點名，大量生成缺乏使用者價值的內容，可能直接違規。最後一件事比較潑冷水，被引用不等於被正確轉述。有研究人工稽核了市面上生成式搜尋引擎，發現答案裡只有大約1半的句子能被它附上的引用完整支持，所以重要的數字、架
價格、規格，寫的時候要明確，附日期，給來源，降低 AI 轉述錯誤的幾率，也要定期去 AI 裡實際問問看，檢查它有沒有講錯你的東西，這件事有多真實。團隊做過一個實驗，憑空捏造一個品牌，在網絡上散布3份互相矛盾的假資料，再拿問題去問各家 AI， 結果 Gemini 和 Perplexity 在將近40%的回答裡，把假資料當成事實講出來。ChatGPT 的錯誤率壓在7% 以下，因為它在84% 的回答中引用了那個品牌的官方 FAQ。結論很清楚 ，AI 在模糊的真相和具體的虛構之間，常常選擇具體的虛構。你的對策是用官方頁面把品牌的每個基本問題都寫清楚，價格、功能、創辦人、日期，具體到 AI 沒有留白可以被別人填。第4個部分，怎麼讓 AI 認得你的品牌 ？AI 整理資料時要處理一個難題，叫做消歧義。如果你的品牌在官網是一種寫法，社群是另一種寫法，新聞稿又是第3種 ，AI 可能把它們當作不同的實體，你累積的訊號就會被稀釋掉。所以第一步，名稱一致，品牌名、產品名、作者名，在網站結構化資料、社群檔案和對外資料裡用同一套寫法。第2步，用 JSON-LD 結構化資料，把實體關係講清楚。這是一段放在網頁原始碼裡，專門寫給機器讀的身份說明。上一集有完整教學，這也要再補一句：結構化資料是理解輔助，不是引用保證。而且 schema 寫的內容必須跟頁面上看得到的內容一致。第3步，時效要真實。AI 引擎判斷內容新不新，不是只看你頁面上的日期，它要重新爬到內容，判斷這次更新有沒有意義，才會重新採用。只改更新日期，內容都沒動的假更新沒有用。價格、規則、版本這種會變動的資訊，要有人負責真的更新它。而新鮮度是真的有差，研究比對過，被 AI 引用的內容平均比傳統搜尋結果新鮮25.7%。第4步也是很多人漏掉的，站外的品牌提及。前面3步都在自己的网站上，但 AI 對你品牌的認識有很大一部分來自於別人怎麼寫你。有一份涵蓋75000個品牌的研究算過，品牌在網絡上被提及的次數和它出現在 AI Overviews 的相關係數是 0.664， 這比反向連結、網域評分這些傳統 SEO 的指標都高。後續研究還發現一個更強的訊號 ，YouTube 上的品牌提及和 ChatGPT 的能見度相關係數高達 0.737， 是所有因素裡最強的。要提醒，相關不等於因果，研究團隊自己也強調這點，但方向很明確，你的品牌在越多可信的地方被用一致的方式提到 ，AI 回答時相信你的幾率就會越高。所以除了顧好自己的網站，也要經營站外的存在，產業媒體和評測網站的報道，清單文和比較文裡的位置， Thread 和論壇裡真實有料的討論，還有 YouTube 上的內容。第5個部分，怎麼量測 AEO 有沒有效 ？SEO 有排名可以看 ，AEO 呢？目前最實際有效的做法是建立一個提示詞面板，整理50到200個你的潛在客戶會問 AI 的問題，有品牌的、沒品牌的、比較型的、推薦型的都要有。然後定期拿這些問題去問 ChatGPT、Google AI、Copilot、Cloud 記錄4件事：我的網站有沒有被找到，有沒有被引用，內容有沒有被正確轉述，有沒有帶來流量和轉換。要注意 AI 的回答有隨機性，同一個問題不同天問、不同賬號問，結果可能都不同。單次回答不能當證據，要重複測試看比例。工具方面先用免費的 Bing Webmaster Tools 有一個 AI Performance 報表，直接顯示你的網站被 Copilot 和 Bing AI 引用的次數、被引用的頁面和觸發引用的查詢。Google Search Console 也開始提供 AI 搜尋相關的成效資料。流量端 ChatGPT 帶來的點擊，網址後面會帶 UTM source ChatGPT.com， 你可以在分析工具裡把各家 AI 來的流量獨立分組，看他們的轉換率。流量進來之後，還有一件事要檢查 ，AI 有時候會幻覺出你網站上根本不存在的網址，把使用者送進404。研究統計 ，AI 助理把訪客送到404的幾率是 Google 搜尋的2.87倍，其中 ChatGPT 被點擊的網址約有1% 是失效的。在分析工具裡找出這些有流量的404網址，設轉址導到最相關的真實頁面，就能接住原本會流失的訪客。目前也有很多第三方工具可以自動化監測，但不管用什麼工具，有一個指標比被引用幾次更重要。AI 引用你的時候講的內容是對的嗎？引用次數是面子，引用正確率帶來的是轉換才是裡子。最後總結一下 ，AEO 聽起來很新，但拆開來看，大部分是上一集的延伸。真正新增的是4件事：第一，用 Robox.txt 分開管理搜尋爬蟲和訓練爬蟲，讓 AI 可以引用你，但不拿你的內容去做訓練模型。第二，把重要段落寫成被單獨引用的形式，答案先行，主詞清楚，附日期、附來源。第三，經營站外的品牌提及，讓 AI 在越多可信的地方用一致的方式看到你。第四，建立提示詞面板，定期量測自己在 AI 答案裡的可見度和正確性。一樣 ，AI 可以幫你做裡面重複的部分，掃描技術問題，驗證 schema， 批次執行提示詞
測試，但要拿什麼當原創證據，品牌要用什麼說法， AI 講錯的時候先修哪裡，這些判斷還是要你來做。你可能會想，這麼多事不做會怎樣？不做不是停留在原地。第一，流量的流失不會等你，搜尋結果只要出現在 AI 摘要，點閱率就是會掉。這件事不管你做不做 AEO 都正在發生。第二， AI 已經在回答關於你的問題了，使用者會問他這家公司可靠嗎？這個產品多少錢？你不提供答案， AI 就拿網絡上找得到的資料來做拼湊。所以不做 AEO 的結果不是沒有 AEO， 而是你的 AEO 被別人代寫。如果你看完只想先做3件事，今天就可以動手。第一，花5分鐘打開你的 Robox.txt， 確認沒有誤封 AI 爬蟲，這是最常見也最冤枉的問題。第二，花半小時拿10個你的客戶會問的問題，實際去問 ChatGPT， 你有沒有出現，講的對不對？這就是你的 AEO 現況體檢。第三，挑一個最重要的頁面，把開頭改成答案先行，並把價格、功能這些基本資料寫清楚，一個下午做得完。至於站外提及和提示詞面板，是接下來每個月持續做的事，不用今天全部做到位。搜尋入口正在改變，但入口後面的邏輯沒變，誰的答案可信又真的解決問題，誰就會被推薦。只是以前推薦你的是演算法，現在多了一個 AI。如果喜歡今天的內容，麻煩幫我按讚、訂閱、開啟小鈴鐺，我們下一集見，拜拜。